跑到美国来以后就变成这个样子。最近在津巴维，一个丝网漂亮不得了，被别人收在一个牙医上面。这个是非常给人家很多人痛心疾首，全世界都要把这个牙医给他找出来。所以这个猎人打猎的猎人，他们有一种欲望，他们叫土匪。打下来的时候，我太太网友也是最恨就是这种东西摆到墙上，你怎么能够做到这一点？我就在这个 National Geographic 上有一个照片给他看，有个Texas 一个 oil man 很有钱，他家里面密密麻麻的，墙上地下全是死的动物标本，他夫妻两个坐在里面生意。这种猎人有一种欲望，他一定要把这东西拿来戳废啊，他是战利品了，战利品越多越好，所以那么漂亮的狮子，这个猎人，我打猎的人，我对他也是深度关注。但是呢，你怎么办呢？这是一个最好的、最有涵养、最有涵养。他说 ，save animal， 我们要救这个动物，怎么救法呢 ？Encourage hunters to drink and drive， 叫猎人喝酒开车。这个最好的，为什么？给撞死算了，你们都给这个猎人撞死，打猎的人撞死算了。这个美国的幽默不多，但是这几个说的很好。流露，余光中讲，什么叫做幽默？自己必须第一个，幽默的人呢，一定是很有精神，不是那种一天到晚 depression， 哎呀，垂头丧气。所以幽默这个解释有这些。这个幽默包括什么东西呢？要有机智，会调侃，能够自嘲。幽默的人常常要嘲笑自己，不是不光讲人家，常常要自己把自己来编自己，然后风趣等等。但是幽默记住有很好的功能。幽默的功能是什么呢？消除敌意。本来很啊，要有幽默感的话，就学校要缓解摩擦。但有什么摩擦，讲几句笑话就化解了。另外呢，要减少矛盾。真正能够让我们幽默的，是下面的说法，需要动。所以幽默跟这个佛家的禅宗很接近。你要忽然就想起来了，觉悟了，知道了怎么回事情，而不是说人家给你常常幽默不能解释，你解释就完全没有用。所以最高境界的幽默是什么？是拈花微笑。这个是在禅宗里面的佛家的说法，就说你手里面拿一朵花，这你心里知道，欣赏花的美，欣赏世界的美，欣赏这一切。这个所以幽默感是这样来培养。所以朱军回去的时候，自己觉得说，哎呀，我还欠缺的幽默，培养自己的幽默感，用幽默的眼光去看这个世界，你这样会快乐。所以我们现在把幽默说完了，等等，现在回到中国古代一个很懂得幽默的人写的这本小说，叫做《儒林外史》。《儒林外史》是他写在清末读书人的一种悲哀。为什么呢？那时候读书人的丑态咯，读书人的这个故事，整个的故事就写这些。但是这个当中牵涉到一个基本的问题是什么？就是科举制度。我们在这个读书会里面，大家看这个就是一个问题，哎呀，这个人是共生，那个人是监生，到底怎么回事？必须要能够知道科举制度是什么，你才能够了解这本书。我们知道中国的科举有几千年的历史。科举制度是什么时候开始的？有没有哪位知道？隋朝，科举在隋朝开始。在隋以前的这个，你知道每个社会当中啊，需要有很多人来服务，做官。这个社会的基准是如此，政府里面需要这些人，这些人的选拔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是任何一个这个。每个皇帝统治的人，他一定要懂得怎么样能够控制这个政府。所以在隋以前呢，都是讲门第，九品中正什么，讲你出身怎么样啊？你家出身好，你将来就可以做官；你出身不好的话，你就不能做官，不太公平。所以从隋开始就想一个办法，考试是最好的，谁都来考，然后这个叫这个选拔。所以我们上次在我们这个讨论当中，我们就说出来，
考试啊是中国的第5大发明，中国人发明了火药、指南针、印刷术、造纸术，另外就是考试。我们都经过考试的，对不对？哪个没经过考试？而且现在到目前为止，在大陆上面更不得了，这个高考，高中生考大学简直是大事，全国的大事。这个考试的制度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么以前这个考试叫科举，就叫科举。科举的意思是分科取士，每次不同的考试一个科有一个，然后取这个优秀的人才，所以考试是很重要的。从唐太宗的时候，那么谁开始到唐呢？唐就考试，这是唐太宗讲话的最有名的一句话。唐太宗李世民在一个叫做这个五凤楼上面一看，底下的考场一些考生呢，鱼贯而进，鱼贯而出，排个队，穿着制服去考试。他跟他边上的臣子很得意讲，他说：“天下英雄尽入吾沟中矣。”他说：“你看，所有天下的英雄啊，都进入我的圈套。哎，什么意思？一考试没人敢反我了，没人敢反我，大家都忙着考试去。那你以前没有考试制度的话，我是英雄，你也是英雄啊，我起来我就跟你拼。但是有考试制度的话，我是英雄，我去征议官办职，要去考试，这是他最有名的一句话。吾沟中，沟是什么意思？是射箭的这个范围之内。”就是说，他的能力势力范围之内，你都来了，所以天下的英雄都来了。那下一句话就是说，没有人会跟他作对，这是他讲的最有名的一句话，就是科举制度的一个很重要的指标。统治者希望你能够照这个方法走这条路。那么，科举到明清的时候是怎么回事呢？它分成几种考法，有童生试、乡试、会试、殿试这样。在这本《儒林外史》里面讲了很多关于考试的，关于身份，他们是秀才咯，什么是身份？我想大家在脑筋里面都会有一种观念：中国古时候啊，谁是秀才，谁是举人，谁做状元，但是你不知道他这个system是怎么样的，所以他这个系统是如此。在第一个，它分成2份，一种是考，一种下一个是学。童子试呢是最基本的，一个基本的考秀才。每个县里面大家都可以去考啊，那么你进去考的时候呢，你的身份叫什么？叫童生或者叫龄生，这2个有什么不一样？童生就是说他是童子试，这个考试的学生呢，进去考的人就叫童生。那你说童生不是小朋友吗？在清朝的历史上面有106岁的童生，他一直考不上，一直要去考，一直是童生。头发都白了，走都走不动，拄着拐杖，一来他是童生，所以他这个考试啊，这个科举制度有很多很滑稽的事情。那么龄生是什么意思呢？龄是拿政府的这个奉养的，考到秀才，你东西就考了，政府就给你钱。所以大家为什么要去挤这个科举往这里面？把这个科举变成了很大的一条路一样。你想升官发财，你想能够有成名干嘛？你想能够有所有利益，走这条路。从怎么走？从基本的开始，先从秀才开始去考，考的你焦头烂额，一步一步的往上去。那么这时候考取了，在童生试考取了，就叫秀才。我常常听人家讲了，哇，这个人是个秀才，秀才是最多的。第2种呢，秀才的资格以后3年参加乡试，乡试就比较大一点了，这就考取了叫做举人。这个你考上举人就可以做县官了，做官了。所以他这个每一个都有报偿。那么这个秀才跟举人的时候呢，再可以参加会试，会试就是说全国性的这种考试了。那么你考上叫当进士，进士很重要。当了进士以后，可以参加殿试，参加皇帝的这个考试。当了进士以后，可以进翰林院。进士出身的时候，可以做很大的官，政府里面很大的官位，所以进士是很重要的。那么进士里边，到每5年1次，皇帝亲自来考你殿试。这个时候呢，你能够参加叫做贡生。那么他这个考法呢，分成1、2、3甲，分3次，就是按照这些考试考好多次，所以这个人觉得考糊了。这考试很辛苦。第1甲考上了，就第1名叫状元，这个不得了了，当状元不得了了，出来的时候官做的很大的，比如说3品官。第2名叫王爷，
第3名叫碳化。这些进士这些所有的这个上面的进士呢，统统可以进入翰林院，这是国家出才的。这个翰林院觉得这个皇帝一看，哎，你需要少一个制服，你去就可以去了。这里我这个政府里面需要一个什么官，你就可以去。所以说，为官之道一定要从这个科举来开始。第2个不同的是什么？叫国子监。国子监是什么意思呢？就等于国立大学。国立台湾大学、国立师范大学、国立政治大学这样。那么你进到大学里面去以后呢，你是监生，是当监生。我们不是看它里面还有贡生什么意思？有的人呢，怎么进去呢？出钱就可以成为贡生。所以说，它的这个系统是如此的。你看这个《儒林外史》里面会看得里头问老师，一下出来个严监生，一下出来个严贡生。一下这又是什么相公什么？这些都是跟这个有关系。秀才就可以叫相公了，秀才这个老百姓真正大就叫相公。所以说这本书的基本就是写这个科举制度这些人的怎么在这个制度的这个约束之下种种。监生是怎么样的情形变成监生？监生你进入国子监就是监生。怎么样进去？对吧？这个考试啊，对，你可以不要考试的，不要考试就可以不要考试，你直接进去。进去当然有人推荐了，这个不是说我去我就当学生了，对不对？你做完一个大关系，这样你就进去了。监生可以去考，监生不是不要考，你当了监生以后，你就可以去考举人，就可以去参加乡试等等。所以他这个有童子、童生试、乡试、会试、殿试有系统，你要一步一步的，这个考试制度是非常严格的。比如说看到员外跟这个有没有关系？完全没有，员外是民间的一个尊称。我现在我考到举人了，我不做官，我回到乡下去，在一个名称叫乡绅士。那么这时候别人叫你叫员外，员外就是说你做官之外的，我不做官了，但是我有地位啊，这个很重要。你不参加这个考试，你永远没有地位在社会上。社会上要有地位，必须经过这个考试，哪怕是秀才都有地位。秀才有的，我等下给你举几个例子，秀才的这个效果。他写的就是秀才怎么回事情。这个制度啊叫科举，方法叫什么？叫八股。很多人说，哎呀，八股文，这个臭八股，什么东西叫做八股？很多人不懂。在这个考试过程当中，不但有制度教你怎么考，连你考试的方法，政府都有规定，都有严格的规定，不但规定，而且很严格的规定。那么是什么呢？就是八股文，你要懂得八股文，用八股文的方法来参加考试。八股的意思就是对偶，相对。你们常常上这个伊斯兰课不是常讲对联吗？这个对的要对嘛，就对起来叫对偶。那么八股呢是8个相对的，这个八股文第一个。国家规定有个范围，我们考虑什么东西呢？不是说什么都考，只考2样，叫做书艺或者是经义。书艺就4书，经义是5经，只考4书5经。所以说，你看它这个制度是非常讲究的，有考试的不同的这个层次。你读书考的范围也给你规定，你只能在4书5经，在这个孔夫子的这个学说里面。只能这样，所以说，要不然考书艺，要不然考经义，没有别的，什么诗喽，什么其他的，通不考，古文通没有。那么这个题材，这个八股文，这人叫什么东西呢？它分为叫做破题、陈题、起讲、起古、中古、后古、俗、八节，这叫八股。这个名称是很的，这八股就是名称，什么意思呢？这个写文章的时候，我在小的时候，我念过。里面的古文观止都背下来了。在学校里面写文章，老师说，你们要起承转结，要是不是起承就是八股来的。你文章开始要起，然后我今天天气很好，我们出去要去郊游了，你起了，承接下去啊。那我们去郊游的时候，我们坐了大巴士，多少人到什么地方转，要转一下。我们车子走到什么地方，发生什么情形呢？这样结尾。这是它的一个结构，一个题材，所以这个起承转结这4种这种，就把它扩充变成八股。
一定要开始怎么讲，而且这个。